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Catherine， 欢迎回到我频道。那我们今天呢，来继续我们的模拟市民四平民百万富翁系列。那我们就来继续吧。感觉啊，冬天是不是真的要结束了？因为真的没有雪了呀。我们看一下气象预报哦。气象预报的话呢，今天是阴天，明天呢有可能下雪。哇，明天跨年了，明天是新年夜，跨年夜，这一年就过去了。感觉好快哦，好吧，但我刚也发现一件事情啊，就是因为雪不是消失了吗？然后呢，我发现到我们上家的后面的后院，这里植物很多可以收成了，感觉超棒的。好，那来收一下吧。虽然说我知道我们上跟沙雪约好了要一起午夜私奔，可是沙雪你等一下，我们呢必须要来收成一下，超多东西都可以收成的。好，就让我们上全部收成呢，连这个盆栽作物都长好了。然后苹果树这边呢，上次新带回来的还没有长好，这个是西洋梨，然后香蕉，然后黑莓，这个还没有好，可是其他东西呢全部好了。这个什么玫瑰花，大家看这个玫瑰花，这个玫瑰花是什么呢？是之前的沙雪第一次送给我们上的礼物，一朵玫瑰。然后我们上呢把它种下去了，现在长成一个玫瑰丛了，是不是感觉超浪漫的啊？真的。不过真的感觉啊，蜜蜂超重要啊，因为冬天开始蜜蜂不是冬眠了吗？然后我们植物长得好慢哦，之前几乎都是天天收成一次，结果冬天到了之后呢，蜜蜂不出来，就变成好多天才能收成这么一次啊。真的蜜蜂好重要。好吧，来收成一下咯。这个什么东西？哦，菠菜。菠菜是长在花丛里吗？我也菠菜长在地上的。好，休闲一下吧。还是有没有休闲的盆栽作物？哇，都休闲好了。然后呢，我要看一下我们上的植物到底都有哪些哦。所以说，在等待同时呢，让上做一点东西，做一点插花。好，让我们上呢插一盆植花吧。过来这里练习插这个，不用钱的。好，你过来吧。然后一边我看一下哦，我们的植物都有哪些。菠菜全买9块钱，超烂的。我觉得菠菜给淘汰掉了，9元真太少了。然后这是什么呢？这是雏菊，雏菊可以插花，我们留着。然后葡萄呢？葡萄120了。其实葡萄感觉蛮值钱的，也许我们可以多种些葡萄，然后淘汰一些什么菠菜这类东西。好，这是什么？这个哦，这叫做西洋 parsley， 那是西洋芹那类的，40元。这个还好，没有说很值钱，也没有说很不值钱，2块钱其实挺少的。好，我看一下苹果呢，苹果一个是5块钱，也没有说很多。然后这个呢，鼠尾草一个3块钱，怎么没有超级值钱东西啊？绿豆、豌豆一个4块钱，也不是3块钱。好，这个菊花呢？啊，菊花一个10块啊，所以菊花其实算是相对值钱啊。葡萄的话，一个是多少？8元，也是相对值钱。是什么？盆栽作物？哇，盆栽作物一个35元啊，所以这个目前看也是最值钱的。好，那盆栽作物多种几个，我们永续经营。这边两个，等一下来上呢，来这边把它种下去。顺便趁这个机会整理一下我们的花园。好，这个呢？这个弄好了吗？还没有。草莓是一个3块钱，所以9块了。底下草莓是9元啊，所以草莓也算值钱。可是目前看来最值钱的好像是菊花跟盆栽作物，因为菊花是10块钱嘛，然后盆栽作物是35元。好，那我们菊花多种一些哦，我们来淘汰一下吧。不值钱的我们快卖掉了，不要了。我们把不值钱淘汰掉，这个花还没长好，这个还不知道。这是我们的菠菜，不值钱的，放到包包里。这个呢，菠菜，这也是菠菜吗？对。然后这个呢，绿豆也是不值钱的。感觉啊，蔬菜都不是说很值钱啊，花类好像比较值钱一些。好，这是什么？这个是雏菊，这个也不太值钱。好，这个我们收起来吧，我们要整顿一下了。我们只种最大价值的东西，葡萄还算值钱，葡萄留着吧。那这是什么？
这个是菊花，这个算值钱，这个不怎么值钱吧？好，这个我们收着喽，淘汰一下。这也是香料类的，这个是鼠尾草，这个都还好而已。好，这个我们收着喽，以后哪一天突然间想种，就拿出来，下次不要了。那我们现在多好多空间，我们要种什么呢？草莓是一个9块钱，然后菊花一个10元，葡萄呢一个8元，好吧，种菊花喽，菊花最值钱的，这边我们种一排，至少啦，目前为止，这个是我们能种的最值钱的东西，目前为止，可能之后我们长出其他的东西，像什么郁金香啊、黑莓，可能变得更加值钱，可是目前为止我们就这些，所以我们就先来种这个喽，之后我们再来换没关系。或者是之后我们再扩大我们的温室，不过我们温室其实没有什么空间扩大了，因为这个已经是地图边界，不是我们温室想盖这么小啊，是因为这里是地图边界了，除非说往这里延伸了，可以往这里延伸，然后这里，对啊，这边真没空间了，我们先把它种起来吧，然后我看一下哦，刚刚这个插花有漂亮吗？感觉还不错，可以卖多少？45元，好吧，也不错。哇，等一下，我没看错，早上这边又好了，是怎样？真的是因为夏天到了吗？冬天走了吗？植物又可以全部收钱了。我们刚刚几分钟之前不是才刚收钱一次吗？也太好了吧！好，那再来哦，我们再全部收钱一次哦，好好笑。好，我们收钱一下，等一下马上回来。等一下，大家看，我都发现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啊。玫瑰花一朵29元啊，然后郁金香是14元，所以其实啊，最赚钱的是第一名是盆栽作物，然后再来呢玫瑰花，然后郁金香，好吧，这个玫瑰我们全部种下去喽，继续赚钱，这个都种一下，我把这个花类都种一下哦。那我们回来了，我刚花了点时间呢，把作物全部都种下去，这边是我们的花，然后这边是我们葡萄。我们葡萄呢，一个虽然说只有8元，可是它每一株可以长出好多个葡萄，所以说我觉得还蛮划算的吧。好，全种了，然后全部浇水，这也是赚钱呢。感觉我们农作物是越来越好了。所以真的，真的是虽然说冬天我有放屋顶，可是感觉冬天的一个收成状况还是不如其他季节。那现在感觉冬天快要离开了，然后我们又开始可以收成了，感觉超棒的。好，赶紧浇水一下吧。好，那我们的植物整理完毕之后呢，我让我们上来插花喽。我们今天稍微花一点时间整理一下我们的花园，因为刚好冬天过了嘛，之前是因为冬天在，所以说无法好好的经营我们的花园。像冬天已经感觉已经快要走了，刚好喽，有些机会弄一下，沙水你再等一下，好，该整理吧。这什么？我不是要插雏菊吗？怎么长得像玫瑰花？这雏菊也太好看了吧！还撒什么仙子花粉？好，这盆弄好了，这盆33元卖掉吧。好，那我们植物整理也差不多了。等一下呢，等到我们上吃完这东西之后呢，准备一下，我们就要让我们上带着沙水离开喽。那我们上带着沙水去哪里呢？因为现在这个地方其实感觉这里摄影先生一定会找到的，是不是？凭着摄影先生这种卓越的这种正向关心。我觉得呢，他一定会找来这个地方的。所以说呢，我们需要带着沙雪去哪边呢？我们需要带着沙雪去到另外一个国度，是一个别的国家。我们需要呢，带着沙雪去南美洲，怎么样？然后到南美洲那个地方呢，有很多谷物啊、文物那些，我们可以顺便让我们需要那边赚点钱，看能不能够偷到一些值钱的古文物补贴一下。然后刚好这个时间呢，我们可以顺便等我们的植物长出来了。先出门去避避风头，感觉蛮好玩的。好，吃完了吗？吃完之后呢，这个洗一下，好，我帮你洗。好，你把地板拖一下，这拖脏脏的。然后等一下呢，上个厕所就可以出发了，刚刚好。而且啊，刚好明天是跨年，所以明天呢，诶，明天礼拜六啊，就本来就不用上学，好，太好了。好，那在我们出发之前呢，我想来创那个俱乐部。就是呢，我想来创一个蜂蜜大道俱乐部。上次我们上不是沙雪坦诚了吗？坦诚了，他就是蜂蜜大道。结果沙雪呢，
没有生气，炸雀反而非常的感兴趣啊。所以我们上呢决定创个俱乐部叫做蜂蜜大道，然后里面呢就是我们上还有沙雪。怎么样，感觉还蛮浪漫的吗？有种什么鸳鸯大道的感觉。好，我们创一个这个俱乐部呢叫蜂蜜大道，然后图样用什么呢？图样我感觉这个蛮适合的，这个。好，那只能邀请的，人家不能随便进来。聚会地点吗？暂时不选择。好，那我要找谁呢？我们暂时先让沙雪，以后呢我们再加其他人进来。那这个里面大家做什么呢？我看一下哦。这个里面的人呢，他们要偷东西。对，这里有偷东西。蜂蜜大道俱乐部成员呢要偷东西，然后好做什么呢？哇，给破坏东西啊，这也太邪恶了吧。好，这个先不要好了。好，那蜂蜜大道成员呢好做一些很恶作剧的事情，很调皮的事情。还可以什么？可以吓人吗？我看一下哦，还可以吓人，吓人在这里。然后再来一个吧，再来一个浪漫的，仅限于蜂蜜大道里面的人的组合。好，两个浪漫一下亲吻。这个是仅限成员呢可以亲吻。好，这样子。好，这就是我们蜂蜜大道俱乐部咯。里面成员呢要偷东西，然后呢要做一些恶作剧的事情，调皮的事情，然后呢要到处吓唬人，然后呢里面呢互相亲吻。听起来超白痴的啊。我们再加一个好了，弹奏乐器那类的感觉不错啊。有没有弹奏乐器？弹奏小提琴，我们应该也是要学弄个小提琴的。好，就这样咯，这是蜂蜜大道的组合。好，那就出发吧。我们的少呢要带着沙雪远走高飞了，打电话给旅行社要来订机票了，订两张没错。好，那我们去塞瓦多兰达这个地图好了，就是之前的丛林组合包出的那个南美洲风格的地图。感觉啊，我好像很久没有玩这地图了，就刚好趁机来玩一下。好，那我们少呢带着沙雪飞到南美洲了。我们要住哪边呢？住在城市里好了，因为我想要去博物馆偷东西。好，这边看一下有什么值钱的。所以我们住在这里吗？哇，这里一个晚上618耶，太贵了吧。这个呢228。好，住这个就好了，不要去住太贵。好了，这里咯，那就走吧。暂时住3天，这样总共680。哇，我们今天来到南美洲了，来到这个丛林。我们先看一下吧，我们租的这个地方长什么样子呢？哇，他们拥抱啊。上个下雪说，怎么样呢？我们按照约定来到这个地方了，你还喜欢吗？换个国家，换个国度，你还喜欢南美洲吗？好，看一下哦，这个地方有什么东西？我们租的这个小的，哦，算是民宿吗？小庄园，里面刚好有双人床啊，然后呢一个厕所，然后客厅、厨房。其实该有的都有，虽然说有点小，可是真的该有都有了。好，那我们去市场调查，看一下这个地方都有什么东西呢？哇，这里有植物啊，可以收钱吗？还不行。好，那我们先去博物馆看一下好了。我们就去博物馆视察一下，看博物馆有什么值钱的东西呢？这是博物馆吗？对了，这博物馆未免看起来太破旧了吧？感觉靠岛的博物馆。哇，可以带芦笋呢，好，太好了。好，我们来到这个靠岛的博物馆咯。这博物馆看起来真的是很有历史感觉，然后没有想到芦笋又来了，超棒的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哦，这地方有没有什么值钱的东西呢？要偷什么呢？偷骷髅头吗？感觉被小院报复啊。哦，不能偷。诶，奇怪，怎么都不能偷啊？哦，等一下就可以了。这个雕像可以偷，然后放在柜子里的东西不能偷，用上保存。还有什么？这个，哇，人有点多啊。这个呢？灯，厕所，怎么办？我们要偷什么？啊，看动作应该快一点了。虽然感觉有点难啊，因为人太多了，超多观光客啊，没想到这么多人来度假了。怎么办？我好想要拿这个，可这个是金色的。好吧，我们需要跟沙雪在这里看一下这里面的收藏，观察一下，然后我们再伺机而动吧。哇，芦笋也过来了。好，那么上呢跟芦笋玩一下，然后呢，黑笑你跟芦笋说什么呢？
要吃零食吗？给芦笋吃个零食，然后再跟芦笋玩一下当朋友。真的人超多的，叫什么下手啊？感觉是男的，应该很容易被发现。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，希望大家喜欢这影片。如果喜欢，请帮一个赞、分享、留言，还有不要忘记订阅，知道最新消息哦。感谢收看，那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